like this. Today, while we are cheering for the diversity of material and consumption forms created by modern cities and rich economies, we are different, closed, exclusive, and negatively aggressive, hiding ourselves. My God, this is the problem of society today. 我就记得那天在策展人会议上面，去开会的那个路上，我在出租车里面，我觉得我的脑海里面一直在想那个 Happy Together 那首歌，真的是就不同而合，还是和而不同。我们希望这个主题能够唤醒大家对于人跟人之间的美好关系。其实我们强调的是这个和字。 最重要的就是包容。我们在一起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不同，因为我们互补，因为我们彼此不一样，所以才在一起，才 together。如果下一次我们可以用透过一些设计作品，把不同的人连接在一起，也可以让他们接触一些新的文化、新的声音，我觉得这个是蛮有意思的活动。 我们是想在一个开放式的空间里面要做一个 box 啊，这个 box 呢，我们用了一些比较特殊的材料，这个材料呢叫做单透镜，里面和外面其实是完全不同的两种状态。那我们用一个跷跷板去让这两种状态的人达到一种平衡，通过五感的一个调动，让大家知道我们为什么会产生了联系，同时这个联系可以变得更深远。所以我们可能会选择一些有味道的植物，有香气的植物。 和我们的整个装置结合在一起。那我们这次做装置也是每个物件部分都是不同的一个零件构成这个空间，所以是化整为零的一种做法。We're calling it the weight of the world. First of all, it might just be one person, and they will step onto a platform. As more people come, the light gets brighter, and the sound gets more beautiful. 可能是一种就是自然的运动和一种机械传动的一种对比。 我们那个装置希望把这个风的概念也采集下来。三月是春天，我们何不来放风筝？So I hope that that installation will make them forget about the fact that they are just parents and they bring them back to be kids. 哇哦，你们饿不饿？要干嘛？就我们可以慢慢录，然后叫个外卖，一会儿就到了。 设计上海现在已经成为亚洲顶级的设计展会。其实我们新天地很荣幸可以跟设计上海一起有良好的合作。设计上海每年都会有新的设计师朋友加入，然后老的朋友呢又会借着这个机会重聚，所以它其实更像一个是设计师的大 party， 这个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部分。如果大家在这样一个盛会里边能够相互交流、去谈论。 我觉得对设计的促进，对商业设计的促进是非常重要的。在新天地，我觉得我们可以更加自由、更加概念性的去表达自己的一些想法。新天地设计节，其实在越来越多，在很多人的眼中，它已经变成了一个探索赋能城市活力，然后探索这个 social design 的潜能的这么一个设计节。 所以两边是一个非常有机的互动，这也是新天地设计节和设计上海一个非常有机的一个结合。就一个专业展览加上一个城市内的一个设计的一个互动，这也是未来的一个生活方式非常好的一个体现。2020，设计上海，新天地设计节 ，Refresh Together，Sustainable Together，Joy Together，Happy Together，DU in Design Shanghai。 新天地 Design Festival，OK，Next year。